好朋友早安，今天是2022年6月25日星期六。我们每个月底都会选一天进区队办公室做清洁工作。昨天回区队做完清洁工作后，远远的看到顶楼栽种的丝瓜已可收成。今天就与好朋友分享区队的菜谱。区队顶楼的菜谱不大，栽种的种类却不少，有韭菜、葱、九层塔、空心菜、玉蜀黍、秋葵、丝瓜、火龙果。丝瓜已有几颗成熟可以摘下来，火龙果只见一颗还在成熟中，九层塔被太阳晒的叶片都皱皱的，最特别的也是荣翔第一次看到，就是秋葵，如果它不是已经结果时，还真不知是秋葵。环保局里真是各类专家都有，从菜谱的经历到照料结果，都是工作之余完成。虽然我不知道他们是谁，衷心感谢他们的付出，谢谢。最后祝好朋友心想事成，平安健康，拜拜。